有一些这个牵绊啊。对，难度相对来讲会大一些，因为从专业角度讲，如果两个右手的话，他们要转着跑，那么如果对方打到同一个位置上，两个人要转圈跑的话，难度比较大了。一左一右两个人是顶着跑，相对来讲简单一些。上一场比赛啊，咱天津队是排出的是李平同郝帅的搭档啊，是非常的不错啊。今天呢也是一左一右派出的李平跟这个张玉。其实这里边啊，这四个人都是比较擅长去打双打的。对，张玉和马林在前面的单打都上过场了，都活动开了，现在就看李平和陈琦两个新上场的队员谁能更快地投入到状态。嗯，相信李平没问题啊，这个第三场的单打很关键啊，尤其每次这个马指导在排位的时候都是把李平放在最后一关啊，守第五局的守第五场，心里肯定是没有问题的。我有时候跟李平聊天的时候是特别想回到家乡的时候啊，在这个赛场上好好的表现一下。对，但是有的时候心急啊，吃不了热豆腐，还是稳住了啊。李平稳稳的打。李平张玉啊，对阵马林陈启，双方的第一局比赛双打是三局两胜。嗯，第一个球呢是陈启发，张玉接，我哈哈，这两个球打的，首先是张玉吃了一个，紧接着是这个陈启丢了一个。场上有两个队员没碰着球。嗯，对，漂亮的上手。哇，李平的这两个回球很漂亮。4-1。幸运球，幸运球。嗯，陈启马林啊，好像这个找不到感觉。嗯，借着可以擦汗的这个机会，两个人也是小声的嘀咕几句啊。哦，张玉想抢这下没有抢到。这个球张玉犹豫了一下，哎呦，张玉在回球的时候正好给了马林一个非常好的可以攻的这个位置啊。哎呦，五平啊，转瞬之间被对手是连下了四分，优势已经荡然无存啊。嗯，我觉得张玉和李平两个人不能过多的用反手，还是要找机会多侧身，把质量要压上去。哦，相对来说陈启今天的跟马林相比啊，他的手感就要差很多，可以多找找他这边啊。是，就是
说这个你的对手两个人，肯定你要找这个状态差的。好、哦，全启跟那个马林在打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给张玉的时候，多数都是给他的正手。接发球又没好啊，又没打好。6-8。来，6-9。李平和张玉的无谓失误，这几个球有点多了。嗯，从5-1开始之后，他们两个状态好像就丢掉了。7-9。好球！好球！8-9。慢慢的把这个分差先追回来。9-9。今天的比赛每一场咬得都非常紧。嗯，看似刚开始的时候优势蛮大的啊，但是打着打着就把这个优势丢掉了。李平加油！张玉啊，擦网，哦。好，10-10。对于马云来说，这是一个比较低级的失误。对。好球！你看今天陈启的状态。相对于马林来讲，陈启的无谓失误要多了一些。对，今天陈启状态确实是一般啊，他们的教练员可能也是考虑到这一点，所以第五场排出的并不是陈启，是林晨，他只打一个双打的比赛。哦，李平太可惜了，这一分没打着啊。如果李平打到，刚刚对方就接不过来，因为马连的位置卡在了陈启的身前。对。不过越想去拿这一下的，有的时候，哎，心里一个小小的波动啊。嗯。欲速则不达。好的，继续把比赛掌握在自己这边。好球，漂亮。李平张玉拿下了第一局。最后一个球李平下手还是很坚决的。哎，
众朋友们，欢迎您继续收看天津电视台体育频道为您直播的中国乒乓球超级联赛啊，这是第七轮，天津队对阵江苏队，李平、张玉对阵马林、陈启。第一场第一局的比赛呢，这个是天津这边拿下了比赛，1-0，双打比赛呢是3局2胜制。希望这一局球是咱们天津队一个好的转折啊！哎，想要绝地大反击，就看这一局了。李平漂亮啊，这球给！哎呦，张玉好球！陈启处理的比较好，嗯，给的位置难度非常大，很突然，嗯，是打了张玉一个措手不及。好球！好球好球，好漂亮，这两个球李平接的比较好，控制住了马林的侧身，嗯，4-1，江苏这边是叫了暂停。好状态要保持啊，天津队。对，这个第二局的比赛，这一上来啊，张玉跟李平确实发挥的不错，但是这个比分啊，千万不要让对手马上追回来。对。上一局比赛其实也是5-1领先嘛，啊，被马林、陈启是连续的拿分，追到5-5。哎，喂。很转啊，马林接的这碗球很转，嗯，其实张玉的力量已经使得够大了，是好球好球好球，5-2。刚刚陈启的这个侧身之后的一个上手啊，打得还是很不错的。是陈启在比较勉强的情况下还打出了高质量的球，嗯，对，5-4。6-4。啊，漂亮，李平！这球李平接的质量相当的高，哎，是把球拍扇到台内。可以说是小拉了一般，对，打得也非常的聪明。
哇，传奇这版法拉质量很高啊！哎，在球那么低的情况下，他还能给出那么高质量的法拉。哦，七平了。好球！8-7啊，现在是张玉李平领先一个。好球，好球，好球！9-7，李平、张悦加油！漂亮！打中！哎呀，10-8。马尔岛这边叫了个暂停啊，一鼓作气啊，这局太关键了啊，不能让对手有喘息之机。是。李平、张悦这局如果能够赢下的话，那么也就是将这个大比分扳成1-2。那么天津队呢，第四场出战的是郝帅，啊，江苏这边呢，第四场出战的是波尔，还是有机会的。哎，但是先不想那么远啊，不想那么远的事情啊。郝帅跟这个李平跟张玉啊，必须要先把这两分拿到啊。啊，拿1分就可以了啊。球稳了，漂亮！李平、张玉为天津队赢回来1分。现在的大比分是1-2，天津队还输1个。